诚意的抗镜头体质，一层层扒开路人缘背后的真相。停！我先给各位描一个画面啊。一个普普通通的日子，一个普普通通的现场，本来没什么人，然后不知道从哪一刻开始，人慢慢就围上来了。据说其中还有人一开始觉得不值得等，可最后呢，还是停下来等了。今天这期我不读新闻，说实话，我不太想把这事儿当条八卦讲。我想干一件更有意思的事，我想带各位一层一层把这个路人为什么会停下来的现场像剥洋葱一样剥开。其实想想，这个现场里藏着的东西比表面多得多。今天的主角是诚意。这个事儿说起来有点微妙，因为你要是只看表面，你会说不就是个艺人被围观吗？谁红了不被围观？但你往里看一层，再看一层，你会发现这里头有心理学，有光学，还有表演，三样东西叠在一起，才有那天那个现场。慢慢说哈。好，第一层，你看到的那一层。先说个反常识的事儿，人是会被人多这件事本身吸引的。这在心理学里有个词叫社会证明，说白了就是大家都在看，那一定有什么值得看的。你走在街上，看见前面围了一圈人，你脚会不会自己慢下来？会的。这不是你八卦，这是几万年刻在基因里的东西。人群等于信息，等于可能有重要的事。再加一个 FOMO， 就是那种错过了会亏的心理。你想想看，别人都停下来了，就你走了，万一错过了呢？于是你也停了。但是等等，有个细节容易被忽略。从众也好， FOMO 也好，它们只是放大器。它放大的前提是那个圆心里本来就得有点东西。你在一个空地上围10个托，路人凑过来看一眼，发现没料，3秒就散了。能把人真正留住的是圆心里那个人本身。所以第一层扒完，问题反而更大了。那圆心里，诚意身上到底是什么东西，能让一个本来觉得不值得的陌生人改主意？说回这个事，第二层，媒体没往深里讲的那一层。这一层的钥匙是现场那位摄影师的一句话。他大意是说，诚意这个人不太上镜，镜头会吃亏，真人比拍出来好看很多。我这是转述啊，不是原话。原话怎么说的，我没拿到一手素材，别当竹子引用。你听到不上镜这3个字，第一反应是什么？很多人会下意识往负面想。但你先别急，听我说完，这句话恰恰可能是最高级的夸。我给你从光学的角度拆一下，你就懂了。这个我得先说清楚一个原理啊，别嫌我啰嗦。相机拍照本质上是把一个3维的活的人压成一张2维的平的图， 3D 压成2D， 这一压就丢东西了。丢什么？丢立体感，丢轮廓的层次，丢那种你站在人面前才能感觉到的空气。然后还有焦距。你们平时自拍为什么有时候觉得脸怪怪的？因为手机广角镜头近距离拍会有透视畸变，把靠近镜头的部分放大。专业一点的长焦压缩感又不一样。总之一句话，镜头不是眼睛。眼睛看人是立体的、动态的、带光影变化的，镜头是一瞬间的、平的，被那一刻的光和角度绑死的。所以你把这套原理套回诚意身上，一个真人比镜头好看很多的人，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身上那些最好的东西，恰恰是相机最难抓的那部分，立体的骨相，动态的神态，那种光影一变，整个气质就变的脸。我说白了吧，不是他吃亏，是相机的能力不够。吃亏的是那块传感器，不是那张脸。那位摄影师具体是哪年说这话的？我得查一下，凭印象说别太当真。不过有一点我倒觉得站得住，一个天天跟脸打交道的专业摄影师愿意说出真人更好看这句话，分量是很重的。这不是粉丝滤镜，这是行内人的角度。当然他当时是什么语气，什么心情，我没在现场，不敢替他下结论，这句你们听个意思就行。我个人的印象是，诚意比较被认可的好像更多是动起来的状态，而不是单张定妆。
这只是我的观感啊，不一定准，你们比我熟，评论区可以纠正我。但如果这个印象成立，那他和路人现场停下来摄影师说真人更好看其实是同一件事的几个面，现场的人看到的是相机拍不全的那个立体的活的诚意，所以他们停下来了。好，下一个点，第3层，这一层才是我最想聊的核心。前2层我讲的是条件，心理机制帮他聚人，天生的立体条件帮他留人。但同样条件不错的人不少，为什么偏偏是他能让人念念不忘？这就要说到一个词了，反差。程毅身上有一种很特别的东西，我把它叫做温柔成凌厉。你看他平时那张脸是偏温和的，眉眼是柔的，笑起来是没有攻击性的。可一旦进了角色，尤其是拿着那种冷硬的带着距离感的设定，那种大家常说的禁欲感，气场就变了。拿《受皇者》里的林燕婷来说吧，这个角色的塑造，我个人觉得特别能说明问题。注意啊，接下来这段是我自己的解读，不是官方定论，你去看他的眼神，温柔那一面还在，但眼底像压着一层东西，冷的、克制的。这个 contrast 视觉上就抓人，因为人脑天生对矛盾的信号最敏感，一张柔的脸配一双冷的眼，你的注意力会不由自主地粘在上面，想搞明白他到底在想什么。这里我得补一句，这种反差，我倾向于认为不是长出来就自动有的，是控制出来的。柔和凌厉之间那条线，差一点就变油腻，差一点就变凶。他能把它稳稳 hold 在中间那个好看的点上，这是我判断里演员的理解和分寸感。就像下棋，看着是随手一步，其实可能是算过好几步的布局，也像炒菜，火候刚刚好，多一分老，少一分生。啊，对了，我差点把2个东西说混了。我说的禁欲感是角色带来的气质，不是说他本人性格啊，这是2码事，别误会。角色是角色，人是人。所以你把第3层也扒开之后，那个最开始的问题，答案就慢慢清楚了。回到最开始那个现场，为什么陌生人会停下来等一个据说不上镜的人？因为那天他们看到的不是一张照片，他们看到的是一个相机拍不全的立体的脸，加上一种柔与冷交织，让人忍不住想多看一眼的气质，再被人群这个放大器一放大，3样东西叠在一起，缺一样，那个现场都不一定会发生。说到底，这就是为什么这种路人缘特别难被复制。你可以营销热度，可以买话题，但你很难营销陌生人自发停下来等你这件事。这东西是花钱买不来的，它更像是他本人一点点攒出来的。我做这期的时候，突然意识到一件事，这种攒出来的东西往往是有后劲的。走得快的人靠一时的水花，走得慢靠口碑一点点沉淀下来的人，常常看得到更远的风景。这种坚持值得被看见，懂他的人会懂。行，今天就扒到这儿。其实做这期之前，我本来只想聊聊为什么真人比照片好看这么一个小点，可越往下扒，越觉得有意思。一个小小的围观现场，背后是心理，是光学，是表演。最后，我想说句心里话，我一直挺信一个理儿，走得慢的人反而看得到别人错过的风景。这话送给程毅，也送给一直在等他、懂他的你们。你们呢？你们觉得一个人的路人缘到底是天生的，还是攒出来的？评论区，我等你的答案。今天这期就到这。